给猫子们换猫砂了。之前看评论有宝子说纯粹家出了新猫砂，效果还不错，咱也买来试了一段时间，真的 OK。它的味道我真的爱了。淡淡的大白兔奶糖味真的太好闻了，你们看高处散落都没啥粉尘，这一点就很 nice。纯粹家的这个是混合猫砂，不需要自己搭配，直接到盆里超方便。1.5毫米混合烹饪桶，只有感舒适还不容易带出。再来看看它的秸秆怎样，还挺快的哟，而且结实，也不会粘底，除臭效果也不错，1星期换一次都没什么味味。我家猫还挺喜欢这个猫砂的，铲完直接冲马桶就好了。大家平时都用什么猫砂呢？快分享一下吧。